叫做快乐纪元，哦，这是跟我们今天呢要宣传的传动的老板，哦，约在这个地方，欸，这个地方呢也有马力机，所以等一下呢会在这边实测一下，哦，他们家的传动的一个特性，哦，这个品牌说真的最近应该也算是蛮红的，今天的传动叫做TCN， 然后他们家也有开发引擎的部分，等一下再带你们给你们介绍一下。好，好，在大 B 呢，刚刚其实是，原本就已经有改装过。然后现在呢把它换回去原厂的传动，因为等一下我们还是要比较一下原厂传动呢跟我们这个改过的传动差别到底大不大。好，那么我们现在呢请到这边车啊快乐纪元的这个老板，然后呢我们刚刚进来呢我们就看到一台，很凶的大 V， 那这台车是改这个 TCN 的全组引擎嘛，对，就是跟 DY 联名的嘛。对对对对对对，我再来是671千，然后直喷的，对对啊，它是节流阀是多大？40，哦，40，对，然后再还可以几匹啊？跑到多少？目前的话，定传搭起来是29匹多，啊，扭力是1.95，还在调整中，应该还可以再大一些。哦，所以这还没有好，就是还没完全好，因为双喷刚上，所以说还在调整的阶段中。哦，双喷，对，这还是双喷，我们之前就有调过，所以它骑起来会挪挪的吗？No 的还好，就是看你的那个第二喷的开启时间会有落差。假如说你开得太后面的话，是不会有 No 的；开前面的话，就比较吃调整。哦，了解。对，因为调整的部分的话，只要没有调整好，前面油只要有点过浓或者是过稀，就吹起来会有点怪怪 No 的感觉。这个 TCN 的这个引擎嘛，引擎的部分是说是跟这个 DY 联名的。我们是跟 DY 用同一版本的钢头，但是我们里面配件不一样，自己开发的。气道里面我们有做修改，凸轮轴是有 TCN 去做的新的凸轮轴，对，那配置上会比较不大一样。那压缩比的部分也是由 TCN 去处理的，不一样。就等于说你们自己的产品还是跟他们主要的不一样啊？对对对，自己的开发的一些想法，对对，套入到他们的引擎上面，对不对？对对对，了解。好，那我们去开传动。然后我们现在呢，等一下要把传动盖装上去，大 B 上面，然后出去试骑啊。但是呢，刚刚就是有稍微讨论一个问题，就是关于要不要上马力机的这件事情啊。因为其实配传动呢有两种方式啊，一种就是配起中，一种就是配中后。但是呢你要看得出明显的差距的话，还是要看中末。那在马力机上面，其实拉出来的数据不会很明显，对。然后等一下我们配传动的部分呢，当然还是以中尾为主啊，因为现在年轻人对不对，喜欢看仪表上面的数字啊。其中呢，骑也是我在骑，哦，也只有我知道哎前面反应怎么样，我讲你们也不一定会信，所以我们等一下还是配中后的部分哦，然后再实际去骑一次给大家看，好不好？那我们就先请老板帮你把传动盖装上去，然后我们现在呢就先从原厂开始测试，然后等一下测试回来咧，我会把这个原厂骑出来的一个心得，然后讲一下，然后我们再配传动之后，哦，骑出来有什么差异，这样子跟大家稍微分享一下。然后这个红林我咧也只骑过6代进站而已，这个大 B 好像前一个月卖的吗？最近才刚上市。最近刚上市，一个月了吗？还没吧。差不多，还没一个月，快而已。还没一个月，我也还没有骑过，所以想说等一下来顺便骑一下。听说这个大 B 很好骑，对，等一下我来骑看看它是不是真的比6代好很多。稍微骑了一下这个新的大 V， 真的是蛮好骑。
然后这个原厂传动呢，哦，还是跟六代老毛病一模一样，前面超慢，然后会有一种就感觉很像是那种 VVA 启动的那种内格，它会嘟嘟，然后很慢才推出去，哦，问题都一模一样。所以呢，等一下我们就是配完传动以后再出去骑。我记得刚刚骑的话，我看一下最快表速是107啦。哦，啊，等一下配好之后看一下可以差到多少去。哇，啊，这个大 B 哦，原厂配这个轮胎，哦，你要小心啊，这个很滑。哦，它可能是因为它是一个比较越野的风格啦，哦，所以他就给它配了一个这个轮胎。可是这个轮胎在路上骑出真的是蛮危险的。那刚刚宏麟就是骑完了原厂传动嘛，然后现在我们要装这个新的传动。哎，老板，你觉得预期我们换了这个 TCN 的新的传动，然后会差在哪里？它在 VBA 做动的时候，在因为 VBA 做动大概是六七千转，那我们传动的好处就是在六七千转的时候不会累格，也不会骑起来会变成说有点 no 的，几乎没效果，或是爬坡的时候没感觉。那我们这个传动是可以完全改善这个部分，那吹过去很顺畅，一直往后爬。那尾速的部分就靠 VBA 的做动，那转速会停留在一个定点，它尾速就可以一直往后推。那这个我们现在装的前组哦是新的，所以新的这个传动的前面呢，就是会有一个油膜的部分，所以刚才新的装上去呢，都需要一段时间磨合，但是我们没有办法今天就把它骑到磨合好啊，基本上不太可能的事情，所以今天我们装上去呢，哦，等它磨合一阵子之后，哦，它骑起来在后面再配，其实它会更好。啊，因为现在有油膜就会造成一些比较打滑的问题，但是应该还是可以显示出哦有改跟没有改的差别。啊 ，TCN 他们家这个新的六代进站跟大 B 后组还没有出来，所以呢后组的部分呢，我们就先装别的牌子的哦的这个离合器跟碗弓，然后前面呢我们一样是用 TCN 的，因为其实主要的变速嘞哦都是在前面啊，离合器的作用是什么？离合器的作用跟碗弓的作用，其实是在起步打滑跟尾速有没有打滑的部分。那尾速只要打滑度越少，它尾速基本上会增加一些。你说后组的打滑度？对对对对对。然后我们等一下就装一下，然后再骑一下，然后看差别差多少。一样是中心一点。跟大 B 的那个问题呢，完全都没了。然后刚刚老板就是有跟我们预期说，这传动的预期是 VVA 的延迟嘛，然后还有末速的部分嘛，对，然后还有加速的延伸会比较好。刚刚骑起来真的确实每一个都有做到。然后延伸呢，从最低转到最上去啊，也不用说什么哦六千转后。就是从起步出去的那一下，一直延伸上去都是顺的，没有任何拖住的那种感觉，所以蛮惊艳到我。现在来问一下老板，如果说那个客人呢有要针对这个传动做改装的话，那老板有什么建议？我们的建议的话，其实就是看个人需求的部分。那想要起步、中速、尾速，要明显的跟店家去做讨论。不然的话。今天如果说你要起步，但是你跟我讲的是尾速，调整出来的效果不对，那会变成有超费纠纷。那再来就是说，我们因为我们的专业，所以说在于传动品牌上面，我们都会有测试出来的结论。那给客人使用，像体重比较轻的或体重比较重，要怎么做搭配，
或者是说今天这个品牌或者是那个品牌搭配起来的效果是否好与坏都不一定。那可能说有很多网络上都有可能 A 品牌很好 ，B 品牌很好 ，C 品牌很好，但是三个品牌连接在一起不一定会是好的效果。嗯，那我们会有很好的搭配的方案，就是说可能 A 配 B 是 OK 的，但是搭配到 C 是不 OK 的。嗯，我们会去给客人一个专业的讲法。嗯，不然的话，基本上网络上可以自取或干嘛的，但是买来安装，变成说效果没有出来的时候，会变成说，这个品牌有它的好处，那个品牌有它的好处，但讲到最后或使用下来的结论变不好的，嗯，这样对大家都不 OK。嗯，那会建议说到自己喜欢的店家或是自己比较熟悉的店家去做安装。那再来就是说，每一个品牌有每一品牌的效果，那基本上传动整套起来，同个品牌的效果起来会比较好。那有一些有马力机，有些没马力机，可能会推有数据或是没数据，有些用时数，有一些是用马力机数据出来做一个延伸。那要怎么用，其实选择性在顾客自己身上。那会建议说，在于手路上面会有一些不一样的风格，可能可以看网络评价，那也可以说自己去亲身体会都可以。嗯，那在于说红林问我这个问题，我觉得很好，因为其实蛮多顾客都有问过我这个问题，可能是别间车行的，有可能是我们这边的顾客都有问过一样的问题。那我在这边给大家的建议，大家可以听听看。OK， 好，那我们今天的这个一日 TCN 传动的测试员呢，就差不多到这边，好不好？谢谢各位，下部影片见，拜拜。I'm not going to do that.